Hello， 大家好。之前那个鳄龟因为得了肺炎还是挂掉了。我又重新买了两只小鳄，杂交的佛鳄龟。本来想买一只纯佛的，但是太贵了，100多块钱一只。我还是先玩玩杂佛垫垫手吧，到时候再看看有没有兴趣升级一下纯佛。但是我感觉纯佛的样子很呆，还是杂佛比较凶猛一点。好像杂佛会主动追击猎物小鱼小虾之类的，对吗？纯佛就喜欢张开嘴在那钓鱼，比较呆一点。但是纯佛是真的好看，那背甲那爆刺简直是帅爆了。这两只杂交的佛鳄龟在网上买的，好像一共是40多块钱，用了一张优惠券，30多块钱。你们觉得这个价格怎么样？有没有被坑到？一共是34块钱。先倒入一点水，让他们给静养一下吧。就把他们放在阳台上，还有一点太阳的余晖。看一下他们好像有点害怕的样子。对了，这两只小鳄龟还没有名字的，你们有什么好的建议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，一起来给这两个小鳄龟取一个好听的名字吧。有什么建议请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刚刚我给这个盖子留了一条缝，没想到这两只小鳄龟都跑掉了。看一下在其中旁边这里找到了它。 Hello Hello他的爪子一直抓着那个铁丝网不肯松开，我们等一下再说，找一下另外一只看去哪里了。哎，好像在这个后面，看到没有？我已经看到了一点点。把这个仙人球挪开，它就在这个后面，快出来吧。哇，这一个挺好拿出来的。小龟龟不要害怕，我不会伤害你的，快出来吧。这一只成功捕获，还有这一只，小心一点，别把它的爪子给弄断了。哇，成功，耶、yeah ！两只小鳄龟重新捕获，静养这么久了，再给它们多加一点水，没过它们的背甲。那么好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